我仔我女，你住在我的蔭下，我必使你在我的蔭下安息。我耶和華必作你的避難所和你的城堡，因為你信靠我，我必救你脫離捕鳥人的羅網和致命的瘟疫。我會用我的羽毛遮住你，在我的翅膀下，你必得着我的忠誠，將成為你的庇護和城堡。你不怕黑夜的驚駭，也不怕白日飛的箭，也不怕黑夜流行的瘟疫，也不怕中午滅人的災難。千人仆倒在你身旁，萬人仆倒在你的右手，但這都不能接近你。你會見證和親眼看見惡人的懲罰。我是你的避難所，你住在我的居所，災禍不臨到你，災禍不靠近你的帳棚。我已吩咐我的天使，在你一切所行的道路上保護你，他們必用手托住你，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。你會踩踏小獅子和毒蛇的身上，你會踩踏大獅子和大蛇。因為你愛我，我必挽救你；因為你承認我的聖名，我會保護你。你若呼求於我，我必應允你；你若遭遇患難，我會與你同在，我會挽救你，使你尊貴，我會使你滿足，我會將我的救恩顯明給你。